我是阿华。29号上午的10点钟，我现在在西安长安区的细分收费站这边，凌晨到这边，做完核酸抗原，把信息上传到街道办，等待街道办的审核，然后再把信息发到这边来，我才可以贴封条走。结果等个信息等了10个小时，愣是没等到，现在还在这边等着。哎，现在进一个城出一个城真的是太难了，我都服了，还不知道要等多久。你们看前面这些车跟我一样，都是在等信息，等着贴封条。还有这么多车，哎，看来焦虑的不止我一个哦。啊，不容易啊！贴封条的大哥终于来了。哎呀，我等你等的太久了，等到我花都谢了。哎，没办法，我等你等了一晚上了，终于来了。我真的是服了，原来让我等了这么久的原因，竟然是一个乌龙。我车牌号里面有个字母是 Z， 他登记的时候给我填成字母是 E， 结果双方信息不一致，所以我才等了这么久。哎，终于好了，赶紧走。Hello， 好久不见，准备出发，全程5公里，大约需要16分钟。这封条不是我撕的，两边的封条感觉都要掉，拍个视频为证啊！不要说是我撕的，跟我没关系。还有这边的啊，都看一下啊，封条是你们自己没贴了啊，跟我没关系。哎呦我的妈！再说一次啊，视频为证，不要冤枉我。抓紧时间找个地方先吃个饭，不知道下一顿饭什么时候才能吃。这年头有上冻没下冻。这边比较偏僻，我没有找到卖扯面跟卖靴筋的，所以就来了一个菠菜面，而且我不怎么喜欢吃肉，所以来了一个素的3合1，是大碗的，这个碗真的有点大。帮我再来一份那个臊子面，再来一份臊子面。这个臊子面跟陕西宝鸡老家还是差了一丢丢。老板，2碗多少钱？不是贴了封条吗？为什么能下车？就是因为刚刚把封条吹掉了，加上街道办给了我这个承诺书，这个承诺书也是等会儿我去细分收费站拿身份证的凭证。现在动不动车上要贴封条，所以车上备点吃的，备点水，免得饿肚子，以备不时之需。哎，我没想到会这么复杂，卸完货还得收货人跟着我去高速路口，亲自把我送上高速拍个照，证明把我送走了。我之前以为卸完货我可以在下面逗留一下，找货，装个货再走，没想到卸完货，收货人要亲自把我送上高速拍照，确定亲自把我送走了才行，因为这个是流程。哎，无语了。身份证拿到了。刚才在匝道口，我的身份证还在这边，没有拿到匝道口，所以我自己还过来取了一趟。对面的车道都是在细分收费站下高速的车，你看排了多长，这估计不排个10个小时，估计是下不去的。啥车都有，你就算到了收费站，你还要等着系统审核资料，所以等10个小时很正常，我等的时间也不算久。起码我没有在外面排队，服务区也被封起来了，不让车停。哇，这是逼死司机啊！我真的是服了，这可咋弄？我该去哪里？哪里才有我的容身之地啊？下雪了！作为一个陕西人，没想到我竟然被西安驱逐出境了，不允许我逗留，直接把我送上高速卸完货。现在下雪了，服务区也不让停车，只能停到匝道上面了。雪花飘飘，北风萧萧，天地一片苍茫。我现在在西安外环高速上，我真的很头痛，现在没有货，也不知道去哪。我的理想是去南方，因为北方这边要求实在是太严了，南方的话稍微能开明一点，但也不全是。因为现在的目前形势就是你防着我，防着你。明明这个地方没有疫情，你到的那个地方，那个地方说你带的那边的行程就是不让你下，你也没办法，你只能听别人的安排。所以现在就很烦，我也不能乱放空，因为现在也不知道哪个服务区能进，哪个服务区不能进，哪个地方有饭吃，哪个地方有油加，只能说走一个看一个，在你所能看的地方把油加吧，把吃的水备好，不然到时候要啥没有，你就得挨饿的。哎。疫情下的司机真的是太难了，跑个车
跟过街老鼠一样，人人喊打，人人见不得，人人看到就烦。咋搞？咋弄？他说趁着最后1个月大干一票，这还干得下去吗？能活着都不错了。唉，实在不行，慢悠悠的回南方回家睡觉吧，还干啥干？咋干？究竟是怎样的终点，才配得上这一路的颠沛流离？一路上追逐奔波，最后想要的，也只不过是安心的生活。